菜切掉根部，放入清水当中，咱们给它清洗干净。锅中水开，放到锅中，等水再次烧开，咱们将它捞出，放入凉水当中，给它投凉，反复多洗几次，挤干水分，放入破壁机中，加入250克清水，用果汁模式搅打成菠菜汁备用。准备500克普通面粉，再倒入搅拌好的菠菜汁，1勺白糖，1包老味发面王，搅拌成面絮，揉搓成面团，移到面垫上继续揉搓，揉到光滑为止。面一定要把它揉光滑，蒸出来的馒头才会光滑细腻。揉好的面团先不醒发，直接分成3份，取1份揉长条，分成等份的